宵节文艺演出现在开始，首先请大家欣赏歌舞《好运来，贺新年》。小合唱，演唱者公寓合唱团。第一支歌，卖汤圆，卖汤圆，卖汤圆。小小的汤圆是圆又圆，一碗汤圆满又满，三毛钱呀买一碗汤圆，汤圆卖汤圆，汤圆一样可以当茶饭，卖汤圆卖汤圆，小小的汤圆是圆又圆，一碗满又满，三毛钱呀买一碗汤圆，汤圆卖汤圆，公平交易可以保退换，哎呦，汤圆汤圆卖汤圆，公平交易可以保退换，汤圆汤圆卖汤圆，买了一步只怕要卖完，哎呦，汤圆汤圆卖汤圆，买了一步只怕要卖完，汤圆汤圆卖汤圆，买了一步只怕要卖，这个花好
圆。佛云山，明月照人来，团圆美满，今朝醉，清闲。Amen.
唱，演唱者马秀君。花非花，花非花，月非我，夜半来天明去，来世队表演。
家演唱一首乾隆情诗《大碗茶》。清唱啊。我爷爷小的时候常在这里玩耍，高高的前门房外找我的家，一盆衰草几声蛐蛐叫，伴随他度过了那灰色的年华，吃一串冰糖葫芦就算过节，他一日那三餐窝头咸菜嘛，就这一口大碗茶，来，世上的饮料有千百种，也许它最廉价，可为什么它醇厚的香味包含着泪花，它包含着泪花。如今我海外归来，又见红墙碧瓦，高高的前门几回梦里想着他，岁月无情任凭风吹打，却见他更显得那英姿挺拔，叫一声杏仁豆腐今儿真美，我带着那痛心带着思念嘛，摘了一口大碗茶，来，世上的饮料有千百种，也许它最廉价，可为什么它醇厚的香味只传到天涯。请看舞蹈《扎西德勒》，表演者公寓舞蹈队。
紫油伞，表演公益舞蹈队。演唱者赵景寻。我给大家唱一首《马儿啊，你慢些走》。马儿啊，你慢些走喂，慢些走喂。我要把这迷人的景色看个够，哎哎哎哎，为我的大地也好像是渗透了油，两天晚暮好像是黄金谷。酒，哎哎哎哎哎，没见过青山碧翠美如画，没见过人在画中闹丰收，没见过绿草茵茵如斯坦，没见过人在斯坦放马。没见过万里丛中有新春，没见过明朗树下有竹楼，有竹楼，哎这么
满血走位，满血走位。这一条林荫小道多么强哟，哦哎哎哎哎，莫让马蝇捣碎山村的寂静。你看那姑娘正啊在楼前刺绣，哎哎哎哎哎，不变的小溪扬起了琴声，好像为姑娘歌声伴奏。晚风扬起了春的翅膀，永远跟着我的马儿走。祖国我爱你，美丽的恩赐，我想看个够，永也看不够，总也看不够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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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祖国我爱你，旧的房子我想看个够，总也看不够。请看下一个节目《走秀》，由公寓表演队表演。
演奏者苏清秀，请听画碟。